好，另外呢，从三月份开始，在玉里镇的公所呢就开始号召路面扫除的活动。那么在4月27号一大早又再度执行了打扫，也越来越多的志工们都愿意共同来清扫路面。那么江东淳就说了，目前玉里镇的角落是越来越干净，目的就是希望给玉里镇有一个干净又安全的环境。一行人从玉里分局开始分工，往中山路的方向打扫。有些人拿扫把，也有些人手拿夹子，大家都有自己的工作。共同目标就是要把玉里镇的路面垃圾清除干净。从三月份开始，玉里镇公所就开始号召路面清除的工作。4月27号一早也再次号召执行，也越来越多的志工们都愿意共同来路面扫除。除了公部门要全力来做以外，当然就需要所有的里面还有公益团体，大家还有社区的一个理事部分的话，大家来共同的参与。我想可以打造成我们那个玉里镇啊。小而美哈，让明天更好。江东淳表示，目前玉里镇的角落也都越来越干净，卫生维护工作必须要从平时，并且从细节开始做起。希望民众能与公所一起爱护玉里镇，使镇上的环保卫生风气更良好、更兴盛。记者高松松，玉里镇采访报道。